知道吗？哮喘虽然是慢性病，但发作时却可能致命。常见诱因包括花粉、灰尘、宠物毛、感冒或剧烈运动也会引发。一旦发作，会气道狭窄、呼吸困难，甚至走几步都很吃力。别以为只是咳嗽，严重时连正常呼吸都成问题。如果你也有以上症状，欢迎留言，我来帮你分析解决。